打什么球？实在不好意思，这不是外面下雨，孩子没地方玩吗？楚楚，不要打了。别难过，妈妈给你做个桌面篮球场，准备两块纸板，画好尺寸再切割开，粘合在正方形纸板两侧，放上发射台，再把积分板贴在背景板上，放上用纸杯裁剪的篮球框，最后装饰上 NBA 的图案，篮球架就做好了。再来做个弹射器。木棍上套上一根皮筋，粘上雪糕棍和瓶盖，固定在发射台上就可以玩啦。赶紧点赞收藏，一起来玩桌面篮球吧！天哪，都是套路。和孩子逛超市一定要抱着孩子，或者让他坐在购物车里，不然你以为超市为什么把零食和玩具放在最下面？除了这个，超市里还有很多套路，可能你中招了都不知道。最后一个 90% 的人都没发现，这蔬菜海鲜肉类都是加了滤镜的，超市会给肉类打红光，海鲜打蓝光，蔬菜打绿光，所以在选这些食物的时候一定要拿到正常的光线下挑选。买牛奶面包最好拿里面的更新鲜，一般售货员都是从里往外放的，千万不要为了偷懒买切好的水果拼盘。最后，你们知道超市收银台的货架上为什么要放口香糖吗？